大家好，欢迎收看我们今天不玩游戏。我是白江，我是姚文乐，这是 Gameker 跟我的艾奥利亚音乐社共同推出的一个关于音乐类的节目。为什么我们会在 Gameker 这个游戏平台来推出这个音乐类的节目哈？音乐跟游戏有很大的关联。其实很多玩游戏的朋友都会很喜欢游戏音乐，而且好像你做了很多的混剪 remix 都对游戏的。以前为什么喜欢音乐？其实也是因为玩游戏，游戏玩了可能忘了，里面的 BGM 却记住了。对。同时，我们也希望能给大家带来更多的音乐背后，的这些音乐人，包括游戏音乐的制作的过程、日常、辛酸、辉煌。当然，我们所说的真正音乐人呢，不是说我们平时可以在很多媒体上面看到的，我们说的是真正的音乐人。而且这些音乐人也非常喜欢游戏，喜欢的。我认识一位非常厉害的一个吉他大师，他就是Gameker 的粉丝。音乐的节目呢，其实都很单调，但是我们这个节目呢，是一个非常欢乐的一个节目，所以我们叫诗谈。我们一边诗一边谈。我们的节目呢就叫做爱因斯坦。对，那我们一开始要做什么呢？还没想好。这是Gameker做大乱斗给了我们这个主题，要不我们就做个大乱斗。好，我们可以试一下里面的音效，提取一些素材然后做一个差不多电音的东西。把它做成一个 dubstep。对，那就而且它的主题曲很好听。那就开干。来吧，走。我们先拿大乱斗哈，然后来采集一些声音。这个可以做嗨嗨，或者是做军鼓，这个可以做嗨嗨，林克，你平时玩这个游戏吗？没有，因为我上次跟李乐玩了之后，我就不想玩了。为什么？被虐？对，哇，采集这些东西真的是很辛苦啊。其实这样子也挺快的。快吗？对啊，才5个人，快吗？哪里快？逼！它里面的这些声效真的很多哦，超多。这个录一集还需要吗？录一集，我觉得可能不需要吧。绿帽子算了，先不要了吧。对啊，太绿了哈。因为要戴个绿帽子，有没有嫌弃他？这样好吗？那就嫌弃他吧。来到我们的碧池公主。碧池公主后面还有个菊花公主，看到没有？他居然要亲你身上，酷棒！哦，这个后面这个人他是念他们的名字的。对啊。哦。那我们可以说，比如说酷爸，然后他几个可以，然后就配上他们的这个动作啊，对。哦，这就是传说中的萨尔达，对不对？他真正的萨尔达，他并不出名，很出名，他的名字很出名。你觉得制作里面哪个步骤你觉得是最枯燥？选音色，1天编曲，3天找音色。我给大家介绍一下我们今天可能会用到的一些设备。这个是一个 Machine 的一个鼓机，然后里面会有一些音色。这个呢是一个MIDI 键盘，等一下很多的有音乐的东西就要靠它来弹进去。这个是鼓垫的，这 Novation 出了一个鼓垫，然后就很多人表演的时候会经常用这个东西。那 WiFi 教练嘛。这是我见过这里面最屌的一个设计，我跟你说，它好像在，但是这个你这可以做一个 pad， 补更多的水。对。你这个不能按成功一次吗？这2声。亲爱的，你过来。好像差不多了，我们差不多快用完了。然后还有很多角色我们还没打出来，所以不过我们现在选的这些角色还有这个音效基本上做一首音乐应该是没有问题了。做素材是吧？有个警报的声音可以用一下。这个可以用一下。所以这是洛克人吗？那我们这次打一个洛克人，因为洛克人也很经典。你打得赢吗？可以的。回来！对不起，所以洛克人我们失去他了。对，我们现在用这个 Final Cut， 然后我们现在要把每个人的刚才我们采集到的音色，然后每个人分离出来，然后把音频也要分离出来。做音乐之前的准备是非常累的。哇，来加餐啊！哎呦，我的天哪！OK 了。来吧，我们继续下一步吧。我们现在选一个低音，不是 kick，
叫做地鼓，这个找个重一点的，我觉得需要一个重一点的。哎，这个可以，这个那这个这个可以。然后我们现在用的这个软件叫做 Ableton。好，这样一段鼓就做好了。对，这是一个 dubstep 的速度，一般 dubstep 就是用在这样的速度上面。然后这个，对，这个放的比它跟你先拉一个过去，这个叫一个不稳定感。这个太不稳定了，这个太稳定了，咚哒咚咚哒咚咚，这个位吧，这个位应该是对这个可以听一下。对，有 layback 的感觉。我们现在听到一个滴咕咕咕滴咕咕咕，这个东西是节拍器，然后节拍器呢，就是保证我们在做音乐的时候的拍子是稳定的、规律的。对。对，真的那个是卡在它，就像打到你肾上了一样的感觉。这种就很酷。行，那现在我们这个是我们的鼓的基本的节奏型啊，还不是一个完全的节奏型，只有你的 kick 跟 snare 这两个是一个叫做地鼓，一个叫做军鼓。现在这个声音就是 crap， 然后它其实真正的这个意思是击掌，然后我们经常会听到这个很多的这个电音里面会有这个咵咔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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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哒，哎，就是这样子的，然后我们靠剪出来的啊。你的舌头也可以这样子吗？我还可以更快，舌头不行，对，我不行，我也可以，哎，我是哇牛逼，快吧？快，对，所以我们有没有听到的东西就是这样子，这样子一点一点哈，这是他们剪出来的。电子乐这种东西就是这样子，就是靠很多东西是靠剪出来的，就不是说靠真正演奏啊这样出来的。对，然后我们可以在这里加点特效。哎，对，哎，刚才我们用那个警报声音可以放在这里。对，警报声音是不是？进 dubstep， 那个警报声音抓捕点燃我，对，很帅很帅。我们现在用了刚才我们选人的那个音色，然后把它变成了我们要的嗨嗨的声音。嗨嗨就是我们鼓里面那个镲片踩镲那个东西叫做嗨嗨，就是嗨嗨啊，真的好冷啊，这个人。OK， 现在这就是有了这个地鼓、军鼓，还有嗨嗨的声音。对，我们这里这么多素材，对吧？我们这么多歌的素材，这么多歌剪成一首歌，这不太可能。但如果做成串烧的话，也没什么意思。所以我们还是用这个主题，用这首歌的这个主题哒滴哒哒哒哒滴哒滴哒，然后用它作为一个主题，然后分段落，对，然后把我们刚刚采集的素材，然后我们再编好，把这曲子的框架先编好，是，然后完了之后我们把那些素材丢进去，这样的话会比较完整，对，比较完整，是不是？是，这里面有一段是想说你来演奏。可以，你觉得音手来演奏好，还是中间那个 breakdown 那就中间咯，就是你第一遍照完了之后，突然间一安静下来，唰，然后哒滴哒哒哒哒滴哒，我来弹啊，这一段哒哒哒哒哒哒哒，我把这一段直接做成那个合成器了，就是一出来的话，会让人一听到是觉得是原曲啊，一听到是一个全新的一个东西，对吧？然后我们有了这个全新的东西，然后把它推到 drop。然后再回来是纯钢琴演奏。坐的位置的话，我就想一小节一个人了，感觉他们在大乱斗嘛。对，然后分两次转，不同的人出来。好，那就开干。这是一个非常枯燥的过程，你们听到的每一个音符、每一个动静，都是我们要输入进去，或者弹上去，或者拿鼠标点上去。然后每一个效果都是我们要通过各种插件把它弄上去，所以这个过程是非常漫长的。但是我们还是要尝试着去做一下，对，因为我们热爱音乐。
我们热爱游戏。对，我们在 Gameker 耶，好烂啊！这个广告，第一期就让我们卖Gameker 广告，真的插的好硬啊。秋联机宝呢？秋联机宝爸爸，宝爸爸在这里。你用合成器录的话，我可以来弹，你先弹啊？怎么直接趴是什么东西？就直接是趴出来了，顺趴。那个顺趴哈，那个顺趴，顺趴就是趴，你不用花时间嘛，就不用花任何时间在趴带上面嘛。哦，就我的话，我还要试一下嘛。瞬间爬出来，对，秒趴。我现在用这个，然后来录合成器的音乐，对，听到没有？我们选一个音色。这个音色还可以哈，可以，我刚我乱按的嘛。哎呀，还没弹住，没弹到，因为弹这里有点按不下去。对，这个我还是拿两手弹。键盘委屈你了。下面这段来段爬音吧。这个嘛，这个可以。可以。这个够吗？应该可以，我觉得。要钢琴吗？倒垂下线，会不会太暗了？这个是有点暗。这样可以吗？这种感觉还可以的，还行。尤其这个 Mario 很帅啊，感觉。啊 ，Mario。对。哎呦我的妈，头晕。我觉得还是需要一个合成器的和声音角色在里面。加点通。好，量化一下。对，刚提到量化，量化的意思就是，比如我弹的没有很准，然后让它自动的量化一下，就是它就会卡在那个小节的线上，然后就是对齐的意思，对齐节拍了。对，对齐节拍的意思，对。可以吗？我觉得好像有点音色有点少。对，这种音色，这种肥的。怎么就用形容词形容？听上去感觉不像有对标在甩吗？肥的。那瘦的呢？不，就是瘦的啊，不很瘦，肥的。你们知道吗？这个 HITS， 我们在这里坐了多久？我们后面一直坐了一个人，你知道吗？看他露了个头在他的辫子后面，你看。这个人，这是我们的摄影师。摄影师。哦。刚才那个挺好的，刚才有个。你呢？这个打电话过来，这个也是个电音大师，非常屌的，非常有个性。对，有空我们把他一起叫过来玩。係啊，以前貴嘅quả餅嚟，我仲有時我仲有清崩唔落呢個，我佢拖嚟拖去啊，超熟啦。哎，不要睡着啊！哎，干啥了？快結尾啦！好，結尾，結尾，你好，還有精神嗎？剛睡醒。好，这样简单的编曲就什么救啊？你那个还没有搞啊？啊，那个什么那个挑战者那个还没进来呢。对，这里我还在弹东西。
就是这样子。好，这样整首歌的框架还是就差不多搞定了。哦，我觉得中间还是要加一段钢琴，那这个这么小，音域这么窄，怎么搞啊？扯大它呗。啊？我跟你说啊，我们优秀的音乐人，每个人都有一个技能。真的假的啊？啊！哇，拖了一个通宵，终于把这些素材和这个框架整理好了。然后我们后面还需要混缩，然后加一些里面细节的一些微调和一些音乐，都需要它加进去，会更完整一些。混缩我们叫 mixing， 我们怎么来说这个混缩？怎么来打个比方哈？就把所有的东西按照它的应该要的音量去调整到这个位置，它的 EQ。你这样要解释 EQ 了，这很难搞懂。我告诉你怎么去理解混缩这东西啊，就是你拍了照片之后 P 照片，好不好理解？好理解吧？对。完了之后呢，我们再做个 limit 呢就是母带，其实就是提高我们的声压声场。因为电音这种东西 ，remix 这种东西呢，我们需要很多的电子的设备和 plugin 来插件来辅助来做。包括我们听到的刚才采样的一些人声，可能我们会把它变调，变成很多的处理方法，还是需要很长的时间。所以期待我们把它们做完，好不好？啊！但是我想睡觉，我要睡觉，睡完了也要继续做啊！我要先睡觉。
哎，话说，其实真的有人会看两个丑逼做音乐吗？